150块。对，那你一天人家投不到150块吗？1.5吗？那对啊。哦。没有吗？哇塞。有啊。1.5吗？一定有。1.5。嗯，除非你孩子里面摆垃圾。所以。你摆垃圾袋，他有可能也会有人夹。那大垃圾袋要200多块嘛，你保价写250，怎么会有人不会有人夹？然后大垃圾没有垃圾袋，一定有啊。所以，再怎么样让你的每天的一定后还是有赚到就对了，也不一定啊，有时候可能只有70，所以你要把今天少余的那些钱去贴到隔一天，你隔天没有赚到这些钱，那你就永远亏钱，永远就不用再那个绝对是亏钱。你多补少补完之后 ，anyway， 你每个月都还是大余的，就是了。大余的是一定。大余是一定的哈。大余是一定的。是赚多赚少而已，啊，你符不符合你去那些台子的时间，然后你的油钱，就是所谓的成本嘛。对啊，那些时间也是成本，油钱也是成本。对啊，你吃东西要不要钱要啊？对啊。你熬夜要不要钱要啊？嗯哼，都叫成本啊，这样。因为你必须牺牲掉某些东西，你才能去做那样子的事情。嗯哼。那你觉得可不可以出国？可以啊，只是你要有人帮你付。嗯，哎，合没合嘛？就是我刚才跟我儿子讲而已啊，就是那个下礼拜一油价又要再涨0.5，然后老公就叫我去加油，然后我就跟他说我昨天才加。加0.5是差多少钱啊？对，我就在数给我儿子听，我就说，我要是可以再加100。大概在3公升、4公升，那1公升涨0.5，那4公升也不过才2元。我需要为了2元再去加一次吗？为了2块钱呢、啊？哎，真的只有2块吗？对啊，1公升多0.5啊，那4公升啊，因为我昨天才加差不多满啊，今天用掉差不多4公升。那、啊、大家为什么都一直在靠回啊？啊，2块钱。哎呦，拜托，那不是一样卫生纸效应吗？那、啊、就盲从啊！你有没有看到台湾人特性的哈？盲从。哎呀，卫生纸要涨了，要涨得更慢了，可以买一包泡面啦，以前没有60块什么的，啊，到最后啊，没有了。哎、啊，现在还是一样价钱啦、啊，就荡下来啦、啊。不就好厉害？我跟你讲，那种就是盲从，不听从。哎、嗯欸，所以耶，弟弟，那你中华电信、台哥大那些499，你没有去到老店哦？我怎么可能去？对我来讲浪费时间， yeah, yeah, yeah. 而且我也相信他能做出这些变化的话，之后的活动会更屌，一定会有更屌。电子卡点吗？卡点啊，我不会啊。所以你现在一个月到底是多少钱啊？嗯，你是换远传吗？上场你说远传不是吗？我现在资费是1300，因为我是搭配手机，所以我去没有。我13多，那我退的话，等下付违约金，违约金应该是好几万。你的手机？所以我是北投的。北投人。还好我没有去办，听说网速很慢。听说啊，实际上觉得当然就是要自己实测过之后才会知道。不是我那么爱打电动的，你让我网速慢，你让我去吃大，对啊，让我去吃大便好了。人家传说对决可以打上去，我打到一半突然累了。慢了呀！就被笑死了吧？那你刚刚怎么一动都不动？啊，没有啦，网路断线啦，你等我一下，然后上线啊，输了。就那一波，就那一波，就因为那一波就输了。嗯哼。所以我们相信一分钱一分货。呀。就算是一分钱一分货，他也可以从那些一分钱一分货里面再获取更大的暴利，譬如说3G变4G。那你觉得有差吗？其实差那么一点点而已，因为他的基地台没有那么的多。嗯哼。那他会先设一个大饼图跟蓝图给你们。跟你讲，你看多好，这样你之后不办四 G， 我跟你讲，之后会办会更贵哦。这叫什么？迹象。当你被迹象的时候，你就会啊，我就是被迹象到了。
我就办了4G 了，啊，零年了，还不是一样。啊，但是有些地方是真的收讯不错了，就是那几个地方。我是中华电信的，然后我儿子跟我老公他们是台湾之星的，然后我们哦，台湾之星干换，没有，他们没有玩 game 就还好。啊，中华电信都收不到讯号。对啊，我是远传用了十几年，服务态度是不错，就是打什么电话都是第一个。重点来了，你没有给我福利啊，我永远都是那样。对啊，你没有给我福利。如果他讲的，谢谢你用了十几年，我们现在送一个 iPhone X 给你，希望你继续支持我们的。很抱歉，并没有。没有喂、欸，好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Give me remember 这样。开始。好，很快弄一弄，你要去吉凯那边的，很快。你骑好多摆去的嘛，对吧？对啊，无啦，飞行器啦。